喂，你好，我是陈诗玉。午间气象时间，快来关心天气。今天我们先来看到的是各地最新的降雨状况。因为今天受到南方云系北移的关系，所以局部地区呢，在今天都有云量增加，降雨的状况也增加的情形。这样的状况，透过这张雷达回波图就可以看得非常清楚。台湾今天附近水汽都是在增加的趋势，像是呢，在今天的上半天，除了局部的北台湾之外，在东半部地区一直到恒春半岛，其实都有出现降雨的状况。虽然说整体来讲雨势没有太大，但是其实今天一整天都会受到这个南方云系北移的关系，所以呢，其实在今天下半天提到，除了是这个局部的北台湾东半部地区，一直到恒春半岛之外，包含南台湾呢，其实在下半天也有机会云量增加，开始有一些短暂雨的情形。另外呢，就是在各地的山区，同样在今天也都会有一些局部短暂雨的状况。不过好在呢，这个南方云系影响的时间非常的短暂，很快的它就会离开了。而等到明天大家要放假了，但是明天东北季风又要增强，是新一波的天气变化。因此明天除了东半部地区之外呢，再来就是北台湾也会有一些短暂雨情形，反倒呢是今天云量增多的南台湾明天会转干，天气相对是比较稳定的。所以明天要到北台湾还有东半部地区活动的观众朋友，最好都还是要记得谁携带雨具。至于在温度来讲，今天全台各地的高温大致上来说可以来到26到27度左右，其中呢像是在桃园其实有测站已经来到了29.2度了，相对来说都是一个比较温暖偏热的情形。但是我们刚才有提到，明天东北季风增强，北部东部降雨几率会增加，因此像是北台湾明天白天的高温可能就只剩下21、22度，东半部地区雨会比今天下滑个1到2度左右，请您要格外留意的温度变化。最后一起来关心今天各地更详细的温度预测。北台湾今天呢还是有20%的降雨几率，不过温度来说，除了在迎风面稍微比较高温上不去之外，其他地方其实像是在双北市、桃园、新竹、苗栗，高温都还是可以来到25到27度。至于在中台湾的部分，今天有20%的降雨几率，比起昨天云量略微增加一些，各地高温来到23到26度。提醒您，今天还是记得随身带伞备用，尤其是到山区活动的话。至于在南台湾的部分，今天也有20%到30%的降雨几率，高温23到27度。东半部地区今天降雨几率30%到50%，高温落在24到26度，外出要记得携带雨具。外岛地区连江14到17度，金门18到22度，澎湖温度17到20度。好，这是小叮咛再次提醒您的是空气品质的部分。由于今天吹的还是偏东风进来，所以其实在我们的中南部地区属于背风侧，现在很多的侧站其实是满江红的情形，而未来几天也是如此。要到中南部活动的观众朋友，不论你是不是过敏族群，外出活动一定都要记得戴上口罩。以上就是今天的天气预报。